周身瘀，跟住就成日會出流牙血，同埋好攰，跟住冇精神咯，成日都跟住又食唔到嘢，跟住就心口好痛，唞唔到氣咁樣，就同佢去咗急症室睇，跟住就發現咗呢個病。读紧小学三年级的俊文，一年前确诊患上简称 AML 的急性骨髓性白血病，要停学接受治疗。呢日妈妈带佢嚟到九龙湾儿童医院的化疗中心复诊。早晨，近排点啊？系啦，俊文。好啊，好啊。急性骨髓性白血病是一种可能迅速恶化的血癌，主要用化疗或者做血干细胞移植治疗。俊文的医生郑伟才说，患病小朋友经治疗后五年内的存活率大约是六成，两成人会复发。一些小朋友如果复发，或者他是一些比较难治性的急性白血病，或者他在一些基因群组里面找到一些比较高危的一些基因组别，一些小朋友就需要接受造血干细胞移植，这个都是我们一个标准的治疗方案，目的都是希望根治小朋友。正因为这个病和基因突变有很大关系，郑医生说每个患病的小朋友对标准药物的反应都不一样，所以他们和科研团队合作，透过抽取骨髓样本试药，引入精准个人化治疗，为不同患者找出更有效的治疗方案。如果我们就将小朋友一些骨髓或者血液的样本，我们给我们科研的团队去做一些实验室的一些的研究，看看他對不同化療藥物的一些反應，從而呢這個就是一個實驗室或者研究團隊給醫護團隊的一個很有力的證據，看看有什麼藥物如果是需要的時候就可以用在有需要的病人身上。這條連接兒童醫院臨床和科研兩座大樓的天橋，就是送遞骨髓樣本的主要通道，令病理部和科研团队可以及时处理样本。桥的另一边，由专门研究治疗儿童白血病的助理教授梁锦棠，他近年带领团队研究儿童白血病的精准个人化治疗，希望为高危的白血病患者带来突破。显微镜之下看看他的白细胞数量、白细胞的形态，然后再做一个叫流式分选的方法去診斷佢係一個 AML 嘅樣本。做咗診斷咧，我哋就會交俾我哋嘅博士後，就會進行一個藥物篩選啦，都係一個無菌嘅狀態去做，擺喺個培養器嗰度三日，咁我哋就會知道邊一啲藥對於呢個樣本咧係敏感嘅，邊啲藥係冇咁有用嘅，然之後我哋就會將呢個報告交翻俾醫生，佢就會進行一個臨床嘅治療。这种新的精准个人化治疗现时只是应用在两个后期复发的血癌病童身上，为他们延长寿命一至两年。梁教授说，一旦复发，病童的生存率会显著降低，现在正是研究在早期阶段引入这种新疗法，希望减低患者的复发率。不过病例数目就是一个问题。第一个樽颈位就是我们的病人数字是低，那这个我们怎样去解決到呢？即係假設做一個多中心研究啦，即係同國內嘅醫院一齊做一啲多中心嘅研究啦。咁你一個中心五十例，二十個中心就一千例。政府近年推動香港發展成為醫療創新樞紐，希望加強研究新嘅醫藥技術同治療方法。梁錦棠話：香港喺醫療領域方面有好大優勢，但除咗病例數目之外，亦有一啲樽頸位。第二個樽頸位就係當然係好重要嘅，就係科研嘅資金。咁我哋要做一個藥物篩選，我哋即係平均個成本可能都要三四千蚊。但如果你要推動去多中心研究，即係你要承落去，咁你要需要幾多資金先可以做到呢件事呢？我哋就可以做一個黏膜下剝離嘅治療啦。咁我哋首先就要將黏膜解開咗先嘅。醫生同科研團隊合作，除了帶嚟新療法，仲有 AI 人工智能。呢個應用喺腸胃科手術嘅黏膜下剝離術 ESD， 落刀要好精細，技術要求好高。喺中大醫學院任教嘅葉漢志話：希望引入 AI 人工智能，提升醫生學習呢種手術嘅效率。
咁有咗個 AI 嘅幫助，可能咧會令到個醫生喺做嘅過程個壓力冇咁大啦。咁亦都有一個輔助嘅性質，即係好似你揸車，你除咗要睇住條路，又要知道點行，又要望住個 GPS。咁喺呢一方面咧，就變咗可能可以令到個醫生做嘅時候更加得心應手咯。尤其一啲初學嘅醫生，佢哋同電腦工程團隊合作。五年内分析30多万张医生进行 ESD 手术的影像，从而制定出一套准则为 ESD 手术评分，希望提高新进医生的手术表现。过程当中，我们需要和医生紧密地去沟通，把这些视频进行清洗，然后标注，那才能用来训练 AI 的这样一个系统。那最终我们通过这个大量的数据的一个训练，可以使得系统的准确度在90%左右。We'll probably explain how we are trying to...作为外科医生，叶汉志话：喺香港做医疗科研，除咗投放时间同资金之外，点样将研究成果投入商业市场亦好重要。大家都好忙啦，因为除咗做研究之外，咁亦都可能有病人要见啦，所以其实都系要额外再抽时间去喺研究方面去做啦。咁当然啦，喺未来我哋当佢去到临床嘅时候。咁亦都會需要可能有進一步嘅資助啦。咁亦都開始咧係需要同一啲醫療商業嘅即係公司嘅合作。咁可能係一啲儀器嘅廠啊嗰啲咧去合作，去睇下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呢一個研究嘅成果係可以真係去到一個 commercialize 嘅階段。想将科研成果带到市场，令更多人受惠，唔少学者会选择创业嘅路。很多大學的教授咧，從一個在實驗室裏頭做嘢嘅專業科學家咧，去點樣去進入去到呢一個道路咧？其實他哋都需要很多嘅扶持嘅。我諗佢哋需要嘅，除咗係離開大學嘅實驗室之餘，係點樣去建立一間公司啦？佢哋點樣去招攬適當嘅人才，唔係淨係做實驗嘅科學家。刘思雅是香港科技园公司的转发研发所高级总监，他说现在科学园已经有250间生命医药科技公司进驻，当中包括大学的团队。他说香港有条件成为国际化的医疗研究基地，问题只是怎样将研究项目转化成可以应用的产品。做生物医学科技这方面，那个过程这么长，臨床的實驗大家都知道是需要動用到很大量的資金和聯繫的，所以這幾方面科學園都希望在不同的階段可以提供不同的支援給他們，去將這個這麼好的創新的科技可以帶到去市場上面。不過他說政府的投入和推動對整體醫療科研發展很重要。香港是有這樣的能力去做一個世界最好的生物科研轉化的基地來的，但是香港有些法規上面如何去 evaluate 一些新藥呢，香港的機構現在是暫時是未做到的。如果這個制度沒有在這裡的話，很多科研公司會覺得我都是需要去美國去做這件事，或者去中國的，那他未必會留在香港去繼續做研發，是一個長時間這樣做咯。其實眼底相的出現咧，好耐以前已經有㗎啦。嗱，就好似科學咁，好多時都係因緣際遇嘅。係我有一個學生咧，係做眼科嘅，嚟到我哋中文大學讀公共衛生。咁佢發現用一個眼底去做到一啲全身性嘅疾病，好似中風咁。徐仲英係帶領學生創業嘅大學教授之一。他和學生一同研發嘅視網膜圖像分析技術，最近擴展至體育科學領域。透過拍攝眼底相，可以分析運動員的體能、創傷和精神健康等狀況。我哋將來會再做。他話：當社會出現需求，市場的反應很多時比大學的研究更快。企業見到有一個需要，佢砰一聲就出現咗啲嘢出嚟㗎啦，可以很快。你嗰個救急嗰個嘅情況咧，喺個企業的反應裏邊咧，係比學術咧係快很多倍。徐教授話：資金影響研究的發展規模，但如果幫到社會不同階層，可以想辦法突破難關。有時你又會有一些很大的 grant 攞到，咁你可以做到一些大啲嘅 project。但係有時攞不到 grant， 咁係咪唔做先？這個就係個 question 啊。問題你嗰、那個你個 passion 係
想淨係做你嗰樣嘢啊，因為你覺得你嗰個樣嘢係想幫助到個社會啊。咁如果你個 objective 係個 translational 嘅，咁你就要去諗下有咩方法去達到你嗰個目標。開始咯，一、二、三。Do a deer, a female deer。Lia 俊文同媽媽嚟到呢間支援癌症兒童嘅機構生命小戰士會接受音樂治療。經歷個仔突然患上高危癌症，到依家逐步康復。羅太話：即使醫療研究項目好新，如果幫到俊文，佢都願意嘗試。如果啲藥物幫到佢咧，都會嘗試，每一樣嘢都會嘗試咯。因為佢始終仲係好細個，時間仲有好多係。如果係醫得到佢，就醫咯。